有什么事吗？没有，就是关心关心你们。毕竟我们现在是同居关系。是同租关系。行，有关系就行。在干嘛呢？在做下周的工作计划呢。冷山有你这样的助理也是挺幸运的啊。是助理应该做的事啊。像你这么冰清玉洁、聪明机智、美貌与智慧并肩的女神级助理，在周五晚上还工作的也就只有你一个人。你今天吃错药啊？没有。等等，那皮肤也太干了吧，都已经裂开了。还有你的眼睛，红血丝太多了，快去补补水。真的？嗯。好。年轻人少玩电脑。去。眼睛也没有很红啊。别墅呢？什么别墅？没有别墅啊！就是我和我妈从小住的那栋别墅。你说是攀枝花那栋？深圳那栋。小葵，明天我请你吃饭吧。为什么要请我吃饭？开心啊！叫上珍妮和小旺旺吧，怎么样？可是明天我要陪冷主编去外地耶，你跟他们去吧，对不起哦。So sad。那你明天几点？8点出门，到目的地跟冷主编会合。哎，你看我的脸。早啊，小葵。你们俩一大早就喝醉了。我滴酒未沾，我健康养生。好吧，大周末你们怎么不休息啊？那么早起。你们俩看起来好像有什么问题。冠军有话对你讲。谢冠军，有什么事吗？我看你今天好像要去很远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决定送你去。啊，不用麻烦吧？关心是有，人人有责。谢冠军，我觉得你越来越像个好人嘞，谢谢你啊。走吧。啊，可是我叫的专车马上就到了，你不用麻烦你们了啦，拜拜。嗷！小旺旺，你怎么了？我怎么突然间就倒下了？拔凉拔凉的，滚烫滚烫的，你是不是有病啊？要不要送医院啊？不用了，我觉得是小事。这样，你把它扶到沙发上，然后找个温度计。好，手机先交给我保管，一会儿师傅来了，我教你。谢谢。小旺来，对，小旺来。谢冠军，师傅到了吗？什么师傅？没有师傅。专车的师傅呀。什么专车？没有专车。给我的手机。什么手机？没有手机。我刚刚给了你我的手机啊。我拿过吗？什么手机啊？没看过。图我呢？我们专车被取消了。打电话问一下。喂，师傅你好。喂，喂，喂喂，怎么骂人啊？你要迟到了。喂，冷主编，是我，我在路上了。哔吧哔吧，师傅加油，快点啊！马上到，待会见。是。惨了，郑冠军，能麻烦你送我去吗？我很忙的。我现在叫车也来不及了。我不喜欢开车。求求你吧，求求你。好吧。郑冠军，谢谢你，你真是照顾我好室友。小娃娃。
你们都几点了？嘴巴张开。张嘴。张嘴。哎呦我去！哎，等等，别动！突然发现自己身体好多了。你真爱逞强。我没有。哎呀，还挺烫的。哎呀，我更烫了，我不好了，我躺一下啊。我开啊。不然呢？我这双国宝级的手不适合开车送人，小奥不在，只能靠你了。我可以的，陆小葵，加油！你会开车吗？我会啊，不要担心，我考过驾照的，我考了3次。我会开的，你别担心啊，我可以。我想活过80岁。